2月27日晚，李静蕾通过微博晒出和王力宏蜡像合影，并称猜猜是真人还是蜡像。照片中李静蕾头发随意披散，戴着眼镜，一脸崇拜地对着蜡像嘟嘴献吻，而蜡像和王力宏本人非常相似，难怪连李静蕾都分不出来。网友看到微博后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，二嫂我才是蜡像，因为二哥见到你一定会忍不住幸福的笑，对不对？